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凯瑟琳的日常骇客。之前的节目我介绍了怎么发苜蓿牙，今天我给大家总结一下发芽菜的7大好处和一个简单好用的发芽神器。如果这是你第一次观看我的节目，希望你会喜欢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下次的节目了。第一，芽菜属于全食。那什么是全食呢？美国有一家全食超市 Whole Foods Market， 里面卖的就是全食吗？当然不是。所谓全食，就是买来的或者是种出来的食物是完整的天然食物本身，不带有化学添加剂、色素或者人工元素。比如说蔬菜、水果、坚果等等就是全食。再比如说披萨、可口可乐、奶茶之类就不是全食。来，我们出几道题来测试一下你对全食的判断能力。西兰花和甜甜圈，哪一个是全食呢？自然是西兰花了。第二题也不难分辨，这种超市里带包装的一般都是加工食品的，所以它们不是全食。再接下来几题就比较显而易见了。最后来一个比较 tricky 的，左边的不用说，一定是全食了。那右边的呢？虽然看上去也很健康，但是谷物类早饭里面其实有很多添加的糖，包括一些不是很健康的种子油，所以说它们算是轻加工食品，而不是全食。另外牛奶呢，一般是被作为全食考虑的，但是很多牛奶都来自于激素和谷类喂养的奶牛，而且又经过过度的巴氏消毒，所以很多研究营养学的人并不把牛奶作为全食。如果你的牛奶是纸盒装又不需要冷藏的那一种呢，那就一定是加工食品无疑了。第二，芽菜的营养丰富。上次介绍过，苜蓿芽的某些营养成分甚至超过了部分的蔬菜和肉类。其实其他很多的芽菜的营养密度也是非常大的。这里介绍一下营养密度这个说法，也就是说每卡路里营养成分的含量。我们身体最终需要的是营养，而不仅仅是卡路里。有的食物呢就属于比较空的食物，比如说馒头，除了碳水化合物之外呢，就没有其他的什么营养了。如果你一顿饭只吃一个馒头，虽然也能产生饱的感觉，但是身体里摄入的营养呢，其实基本为零。而芽菜这种食物呢，卡路里非常低，营养却非常的高。好处就是利于减肥。第四呢，芽菜里面不含有任何的有毒物质，只要买来的种子是高质量的。那么因为芽菜在生长的过程中呢，不需要施肥，只是浇水，而且也不沾有任何的土壤，所以不会有任何的人工化学元素在里边。第五呢，芽菜不仅自己不含毒素，而且芽菜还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排毒，从而增强我们的免疫力。第六个好处呢，就是省钱。之前种苜蓿芽的视频里，我们算过一个账，1磅的种子呢，大概$10，可以种出来价值200多刀的菜。其实每种芽菜都是这样的，它们非常的经济实惠。第七，方便好吃，随时随地可以吃。疫情在家隔离呢，也不用愁没有菜吃了。这个是正在发的苜蓿芽，这个是已经发好的苜蓿芽，可以吃了。这个是水红萝卜芽，非常的好吃，是我的最爱。这个是扁豆芽，也非常好吃，非常的脆。现在我的厨房里呢，长期都有处于不同阶段的芽菜，有的在发芽，有的已经长好了。每天的食物中呢，也必然包括芽菜。这个就是我要介绍的发芽神器。我每一层种的是不一样的芽菜，这是白菜芽，这个是西兰花芽。顺便说一句，西兰花芽呢，在发芽的过程中会产生一种叫萝卜硫素的物质 sulforaphane。所有的十字花科蔬菜呢都有这种物质，但是到目前为止，萝卜硫素在西兰花菜芽中含量是最高的。萝卜硫素可以激活神经系统的干细胞，促进细胞再生，而且可以帮助修复损坏的脑神经。神经功能衰退呢，是困扰很多家庭的病症，或许这个不起眼的小苗苗能起到一些作用呢。
这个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发芽神器。之所以叫发芽神器呢，是因为它使用起来非常简单，基本上是零失败。上面这个是一个接水的水槽，下面呢它分4层，每一层可以种不一样的菜。然后最下边这个呢是一个接水的东西，这个叫 Kitchen Crop， 可以在 wikibrands.com 来买，也可以在亚马逊买。我是在亚马逊买的，大概是20几块钱吧。今天呢，我们还是来发苜蓿芽，这样可以和之前的 Mason jar 发芽呢做一个比较，看看哪个方法比较好。那首先呢，就是要往容器里面放干的种子，种子不需要提前浸泡，这是它的一大好处。因为水培容器上面的这种小孔和凹槽呢是特殊设计的，可以控制水流的速度，既可以保持湿润，又不至于太多的水，为种子发芽呢创造一个最佳的环境。等到发芽开始以后，种子释放出来的有机物呢就会打破这个水的表面张力，这样多余的水呢就可以从小孔里面排出去。放种子的时候呢，记得不要放的太多，每一层呢不要放超过2小勺。如果放的太多的话呢，就会有发霉的问题。放好种子之后呢，把它们叠在一起，在顶上的绿色容器里面浇水，大概是2个 cup，只要是室温的水就可以了。有的时候呢，这个水流呢会花很长时间才能流下去，因为里面种子的不一样，有的时候还会流大概45分钟之久，但这些都是正常的，你不需要做任何的事情。之所以叫神器呢，就是因为它真的非常的简单。这个浇水的动作呢，每天只要重复3次，早中晚，然后其他事情就不需要再做了。浇水的时候呢，记得要把这个4层的容器呢稍微换一下位置，可能底下的会比较湿润一些，上面是会稍微干燥一些，那么它们每天可以平均一下。大概过5天、6天的样子呢，发芽的这个种子呢就会长好了。上一次我们用 Mason jar 发芽的时候呢，用的是23克种子，长出了157克芽菜，那么产量呢是6.8倍。这一次我们用了24克种子，长出来174克的芽菜，产量呢高达7.25倍。看来这个发芽神器呢，不仅使用简单，而且呢产量还的确非常的高，大家都来试试看吧。感谢你收看今天的节目，希望你会喜欢，请在留言里告诉我你发芽菜的体会吧。如果希望了解更多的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打开小铃铛，下次的海课更精彩。